有来医生，有健康，想未来。睡觉经常抽搐是怎么回事？周少龙，三亚市人民医院神经内科主任医师。睡觉经常抽搐，常见于下面的情况。第一，白天精神比较紧张，那么到晚上睡觉的时候容易出现抽搐。第二，身体缺钙的时候，晚上睡觉也比较容易出现抽搐，特别是小腿抽筋。第三，有一些潜在的癫痫疾病的时候，可以晚上睡觉的时候容易出现抽搐。第四，剧烈运动以后在晚上睡觉也容易出现这个抽搐。第五种原因，常见于缺乏体育锻炼的人员，在晚上睡觉时候也会出现抽搐。所以一旦发现睡觉时候抽搐的患者，要及时到医院进行诊治。专家提示，睡眠时频繁抽搐的原因如下：一、白天精神较紧张，在夜晚睡眠时易出现抽搐；二、身体缺钙时夜间睡眠也易出现抽搐，常发生于小腿；三、癫痫疾病；四、剧烈运动后在夜间睡眠时易出现抽搐；五、缺乏体育锻炼。